Hello，大家好，这一期我想要开箱一下我购买这个 Lini 的 newsletter，它附赠的10个 AI 相关的会员的一个比较和评测。因为我之前一直也是想录一些关于这些 Verso、Bolt、Lovable 和 Replit 这些产品之间的区别，刚好入手这个会员就让这个过程更顺理成章了。Lini 它是大概是$200一年，它会送10个目前比较火的 AI 应用的会员，包括 Cursor 呀、Verso 呀、Bolt 呀、Lovable、Replit。我之前也是一直有在用 Cursor 和 Bolt 的，我觉得还是蛮好用的。首先我是想要列一个 disclaimer， 我觉得 AI 时代所有东西都发展得很快，最终的产品之间的比较不是去找某一个视频或者是某一个文章，因为发展的真的太快了，可能时隔1个2个月，这些不同的应用它的代码的能力之间就会有很大的不同。我举2个例子，第一个例子是 V0，最刚开始的时候大家都说它是一个前端的应用，我今天去看它其实现在也在接 Supabase 各种各样的插件，就完全是一个全站的应用了。包括 Cloud 3.7，在3.7出来之前，我是觉得对于一个完全没有代码基础的人去开发一个全站的 APP， 在 Cursor 上是很难的。但它现在有了3.7，还有它锁链的这种反应的模式，那你就算完全不懂代码，也是可以一次性开发多个页面，用户代码的理解能力要求更低了。所以我觉得一定要在 AI 时代下面，所有产品之间的对比，不要去找研报，自己去用，自己成为用户，自己去对比和探索。接下来是这些产品之间的对比。第一个是说，其实 Cursor 是基于 VS Code， 需要大家对代码的理解可能会更好一些，但是它也其实对小程序包括 iOS 端的开发会有很大的帮助，会对各种平台的应用其实适配的相对来说比较好，但是我觉得比较适合稍微有一点点代码基础的人。其实 Bolt、New、Lovable、Replit 和 V0在今天2025年4月21号来说，他们4个产品的能力大同小异，都是全站应用，都可以接 Supabase， 同时都可以结合 API。 区别来说，它们底层的模型不是完全一样的。我自己感觉 Bolt New 和 Replit 都是接的 3.5， Lovable 和 V0 我不太知道他们接的是什么模型，但应该也不是 3.7。 我会发现 Bolt New、 Lovable、 Replit 和 V0 相比 Cursor 他们用的模型可能是稍微晚一个版本的，可能是出于成本的考虑，但是他们对 UI 界面的优化都是非常的好的，特别是 V0 和 Lovable， 我觉得他们的界面真的是非常的好。收费模式也是大家可以目前选不同的软件需要考虑的点。像 Cursor 的话是$20每个月，基本上$20就完全够用了。Bolt 也是$20，它是10 million 的 token。我自己目前来说，在这个模式下面也没有完全用完过。Lovable 和 Replit 收费模式就会不一样，可能是根据你发多少条信息，它 A 证了多少次去进行收费的。我自己觉得 Replit 和 Lovable 还是挺容易用完的。V0 它也是最新才和 Supabase 去进行一个结合的还没有那么的好。我目前是比较推荐 Cursor 和 Bolt， 收入规模也比较符合我自己的使用体验。像 Cursor 和 Bolt New 肯定是目前来说体验更好的一些产品吧，但是我也希望他们都可以互相卷彼此。我觉得 Replit 的优点就在于它的 Docs 写的特别的好。我之前有看吴恩达有跟他去联合做一个课程，是针对完全零代码基础的小白去怎么写一个 app 的一个课程，我觉得还是在 docs 和教程上面还是做得更好的。接下来我会给大家展示一下不同界面的一个区别。这个是我之前用 Lovable 生成的一个类似 Calendly 的一个产品，你可以在这里面登录以后，你可以去选择你有空的时间 copy link， 让别人去有空的时间去进行预约。它整个交互逻辑和 UI 设计还是很好的，但我觉得后端还是有一些 bug， 我可能会把它 download 下面在 Cursor 里面去重新理后端的这个逻辑。V0 我觉得它的前端也是做的蛮好的，但是它的 AI 的 API 的接口在我2-3次的这个 prompt 里面还是有一些 bug。Bolt 是我之前搭的一个小的 AI 助手，连的是硅基流动的一个 API， 帮它去生成一个故事。UI 其实相对来说丑一点的，但是我觉得它对 Supabase 联动还是蛮好的，而且也是最早开始做这些联动的，所以我对它还是有好感。包括它还有一个很好的点在于，如果你有 bug 了以后，它因为是在网络端集成的，就会直接去调取它的检查里面的功能，去帮你自动的去修复，所以我觉得还是蛮好用的，特别适合完全零 coding 经验的同学。这就是我用 Replit 生成的一个工具。
我觉得它这个 doc 写的还是非常好的，对这种数据库的融合也是蛮好的。但我觉得它的缺点就是我没有买会员之前，我真的没有 prompt 几次就用完了，所以我还是蛮推荐买一个会员的。你看它生成的这些功能，后端界面也是蛮好的，我觉得它整体来说是蛮成熟的，可能比 Bolt 的后端要做的更好一些。Bolt 有的时候我让它连一些后端也是经常反应不过来，我都需要 download 在 Cursor 上面去重新的去梳理这个逻辑。你看它已经连接到我 To Do List 里面了，这就是我今天的分享。我是希望大家在 AI 时代都可以多多的去探索，加油！